汽车在放档和起步的时候，为什么一定要去踩下离合器？今天我们就拿这个切开的发动机和这个切开的变速箱给你们做一个详细的讲解。现在我们的离合器是没有踩下去的，这个发动机在电动机的带动下在高速的运行，这个变速箱在发动机的带动下也在高速的运行。这时候没有踩离合器，如果你们强行去放档，你们会发现这个档位挂不进去，并且你强行去挂，而且会听到一个响声。就是这样的一个响声。那么为什么会出现这样的一个响声？其实道理很简单，因为这个倒档在挂的过程中，它是通过一个过渡齿轮去连接其他的两个轮子实现的。那么这个倒档齿在没有挂的时候，它是不转的，而你们在没有踩离合的时候，这个变速箱里面所有的轮子都会在转，所以这时候拿一个静止的人去那些运转的人去咬合的时候，它就会发出一个金属的撞击声。如果想要把这个档位顺利的挂进去，没有响声，那么你们必须得把这个离合器把它踩下去，因为踩下去以后，这个变速箱里面所有的齿轮都不运转了。这时候我们就可以把这个静止的齿轮很顺利的塞到这两个轮子中间去，这样的话就能够完美的把这个档位挂进去，并且不会发出响声来。所以这个离合器它就相当于是一个在发动机和变速箱中间的一个开关，在没有踩下离合器的时候，这个开关是打开的，发动机的转速它能够顺利的通过这个离合器流到我们的变速箱里面来。而我们把这个离合器踩下去以后，就相当于把这个开关关上了，这个发动机在转，变速箱里面它的动力就从离合器这里切断了。我们车辆在起步的时候，就是要利用这个离合器开关的这一个特性来实现我们的车辆缓慢起步。现在我们这个离合器没有踩，然后我们挂了一个档，这个车辆是正常往前行驶的，这根轴在运转。现在我们就把这个离合器踩下去，我们的这根轴它就停止不转了，然后变速箱里面也停下来了。这时候我们的车辆也是停在原地没有往前走的。如果这时候我们要往前去行驶，我们只需要缓慢的抬高离合器，这时候我们变速箱里面就会要缓慢的运行，我们的车辆这根轴也会要缓慢的去往前行驶。所以我们就利用了这个离合器，可以使我们的车缓慢的往前去开。手动挡的离合器和干式双离合的离合器，它在传递动力的时候，其实它是通过机械和弹簧的一个原理来实现动力传递的。现在我们把这个离合器踩下去以后，变速箱里面不转了，然后我们在看的时候，你们会发现它其实就是把这一圈的磨片弹簧压缩下去以后，它就把我们的动力分开了。然后我们只要松开这个离合器，这个弹簧它就会弹回来。弹回来以后，它就能够通过这个弹力来把我们发动机的动力传递到我们的这个变速箱里面去。所以我们只需要在我们的这个离合器压盘这里做上一个杠杆机构，我们只需要在离合器的波槽这里装上一根离合器拉线或者装上一个离合器的分泵，然后来压下这根杠杆以后，在杠杆的另外一头，我们只需要去装上一个分离轴承来压下这些磨片弹簧，就可以实现离合器的分离，然后松开就能够实现离合器的一个结合。这样的话就能够完美的去传递动力和切断这个动力了。